为了让在异乡成长的下一代和中华文化能够紧密的结合，许多侨胞报名了当地华校的课程，让孩子们能够接受到母语的熏陶。位在美国南加州的尔湾中文学校，这是侨委会华语文数位学习中心之一，除了有政府的资源，还获得了当地侨界的支持，是颇具有规模的华语学习环境。侨委会华语文数位学习中心示范点之一的美国南加州尔湾中文学校，设在南海岸中华文化协会，校内设备齐全，学生人数超过1000人。自2005年成立以来，已经开设100多项具有文化特色的课程，包括侨委会的华语文师资培训班、美国新谈计划教学、中华传统文化观摩等。目前更是社区举办活动的多功能场所。我本身也是小时候就爱母语，然后现在孩子也大了，然后这些年都在中文学校的这个很好的环境来学习中文。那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。这片园地靠着许多社区人士的热心灌溉，逐渐茁壮。校方除了发行刊物，联系师生情谊，也成为海外落实侨教的最佳典范。台湾宏观电视张琼文，美国尔湾市采访报道。